我们这个甘蔗尝一下。啊，你这哪里是甘蔗？甘蔗在哪里？我看一看。看一看。这边提是门楣的，这边提。你等下这个长了就没有吃的。滚了吗？滚的。你是在乎甘蔗，不是在乎你爸爸是吧？不是怕你爸爸被蚂蚁咬，你是怕甘蔗倒了没得吃，是没？你小心一点吧，别把甘蔗砍坏喽。还留种子吗？留啊留啊！两行都管不了。那可以了。小心哦，等一下你这个手。痒喽。不要对妹妹玩，不要对妹妹玩。来，去洗手，妈妈看，去洗手，妈妈看看甜不甜啊？给我尝尝。什么？甜吗？水果做嘛那么硬。甜啊。叶子搓一搓，它就长高了呗。来，你来试一下这边，这边才是。这边才是啊，这边才是金妹妹寄来那个。打一个来看一下，这个。这个感觉跟我们外面那种差不多啊。对啊。看看怎么样？看一下这个是不是水果甘蔗？哦，这个就是那个软软的。软软的。嗯。这个就是那个水果蔗。嗯。那个刚才那个不是那个好硬。那是我们的那种可能。哦，大肠的。啊，这个你吃到自己的本地芥了。对。嗯。软是够软的是吗？还不够甜，它这个是水果甘蔗，还没有够甜。还没到时间。还是说到地方不一样？应该是，但现在也没到时间哦。缺少糖糖的肥料。我去买糖了，不要去，我要不要去？玩水多。嗯，不好吃。这个只适合做大糖的那种。奶奶在哪里？啊？啊？啊？奶奶呢？奶奶在哪里呀？嗯。这样你抱着一个就进来了，奶奶好像在啊，奶奶上厕所。嗯，没得睡够是吧？到家了啊。糖的。还有谁？你说？爸爸买的呀？不是。阿姨买的呀？嗯。哦哟，哪叫爸爸跟你拼？你呀，你不给。你去哪里买冰淇淋？去农场超市。我不吃这个，你叫表妹。那位，那位ăn ăn蛋糕嘛？表妹起来了。thì phải đi vô cũng vô cả. 拿错了。是，好的。拿去给谁？表妹起床了。那表妹来了。还有冰淇淋回来了。哦，还有冰淇淋，哥哥给你买冰淇淋。说谢谢哥哥。不客气。哥哥谢谢。奶奶带你去买冰淇淋，开心吗？
开心吗？没有吃太久，有买蛋糕，嗯，那怎么办？买蛋糕。奶奶说买蛋糕给你吃的不？是不是？买回来大家喝啊哦。嗯，不开门了啊。来，够了，够了。哎呦，可以吧？厉害哦啊！哇，哎呦，够了。哎呦，上，够了。哎呦，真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肥。我们今天过来干糖了，钩机已经在后面准备好了啊。我们把这个糖啊干完之后啊，就把钩机放下去清理一下啊，里面的那种浮泥，到时候在这里养点青头鸭、鹅之类的啊。现在先抽干水啊。老表，你又搞什么那么多？哎呦，这么多啊！你看，哦最喜欢钓棒了。这么多棒！哎呦，今天晚上又有螺丝吃了不？今晚吃不得，明天吃得。给它肚泥巴就来着呢。太多泥巴了。哎，上大货了。哎呦，哇，好多田螺啊！看这一排的都没有人捡啊！抓鱼了，抓鱼了！哎呦，嘿，哟，耶，都是那个捕灵呢。哦，鲤鱼，哈哈哈。这个是什么鱼？哎呀，鲫鱼哦！哎，龙飞呢？龙飞。哎呦，看到抓鱼都过瘾了，我都没带鞋来，这样我都下去了。开工啊！哎，挖机已经到位了。哟，货很大的不？哎呦，可以可以，这里还有螺丝也有，哎呀，现在就是把这里啊给清理过来，然后到时候那个鹅啊鸭啊都是在这个树里面啊休息啊，这边也是很多人啊养鹅养鸭的，统一在一个地方的话就好一点。哟，只能挖这样了，全是石头，挖不动。这里有闷水的哦，有那个水出来，这里，哎呦，养那个桂花鱼好哦，就是挖不了，挖机在里面卡住哦。不过挖不了也没事，这个也是可以养鸭、养鹅的啊，养鱼还是可以的。刚好有2个深一点。那个到时候鱼就可以躲在里面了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啊，咱们拜拜了。